世界杯 ,C 罗帽子戏法科斯塔两球那球世界波西班牙3-3葡萄牙北京时间6月16日凌晨2点第21届俄罗斯世界杯 B 组的焦点站在索契奥林匹克体育场打响西班牙队和葡萄牙队展开伊比利亚内战上半场那球犯规送给对手点球 C 罗主罚命中随后科斯塔扳平比分半场结束前C 罗射门造成德赫亚黄油手葡萄牙队2-1结束上半场下半场科斯塔梅开二度再度扳平送点的那乔远射将比分反超中场前 C 罗利用任意球机会上演帽子戏法最终西班牙队3-3战平葡萄牙队两队历史上共交手35次西班牙队以16胜13平6负近72球失41球的成绩占据绝对优势在世界杯的历史上西葡只交手过一次那是2010年南非世界杯1/8决赛西班牙队1-0小胜葡萄牙并最终夺冠上半场西班牙队率先开球第三分钟 C 罗在禁区前左侧拿球带球杀入禁区被纳乔放倒裁判指向了点球点 C 罗当仁不让来主罚点球他右脚主罚撇过德赫亚将点球稳稳罚葡萄牙队暂时1-0领先西班牙队进球之后 C 罗对皇马队友对他犯规的那乔诡异一笑第十分钟西班牙队迎来机会左路横传到门前科斯塔停球给大卫席尔瓦席尔瓦右脚直接打门可惜球稍稍打高第17分钟布斯克茨吃到一张黄牌他在与穆蒂尼奥纠缠后一脚铲球直接扫翻格德斯葡萄牙队获得禁区前偏右任意球机会 C 罗主罚他的射门打在人墙上弹出第22分钟西班牙队的角球被葡萄牙队截获打出了快速反击 C 罗在禁区前拿球他无私的传给格德斯但后者的犹豫给了身边的纳乔机会纳乔将球解围第24分钟西班牙队扳平比分科斯塔在前场拿球先是撞倒了佩佩然后面对两名防守球员他连续扣球过人甩开对手后一脚劲射破门西班牙队1-1追平了葡萄牙队一分钟内西班牙队连续威胁葡萄牙队球门左路传球到禁区被后卫挡出伊斯科在禁区左肋迎球直接大力射门球重重地砸在横梁上随后阿尔巴补射但边裁示意他越位在先第35分钟西班牙队在前场连续一脚传球球从右侧倒到左侧下底后倒三脚传到门前伊涅斯塔左脚射门球稍稍偏出球门右侧立柱第44分钟葡萄牙队再次领先 C 罗梅开二度葡萄牙队后场长传越位位置的 C 罗没有动格德斯接球后交给 C 罗后者转身就射德赫亚扑到球后居然将球漏过葡萄牙2-1再次领先西班牙上半场结束葡萄牙2-1领先西班牙下半场一边再战第53分钟伊涅斯塔拿球时被穆蒂尼奥放倒西班牙队赢得了禁区前正对球门的任意球席尔瓦将球开到禁区右侧布斯克茨头球顶到门前科斯塔面对空门捅射入网西班牙2-2葡萄牙第58分钟纳乔进球将功补过西班牙队在左侧内部三人连续配合球传到禁区前右侧右后卫纳乔迎球怒射皮球打中门柱后弹进球网西班牙 3-2 反超葡萄牙第68分钟葡萄牙队换人10号若扬马里奥换下布鲁诺费尔南德斯一分钟后夸雷斯马登场换下贝尔纳多席尔瓦随后西班牙也进行了人员调整10号迪亚哥出场换下伊涅斯塔第71分钟西班牙队逐渐渗透到葡萄牙队禁区席尔瓦禁区前拿球吸引防守随后交给插上的阿尔瓦后者传中科斯塔在点球点附近左脚推射球稍稍偏出第77分钟西班牙再度换人打进两球的科斯塔被换下阿斯帕斯入替第80分钟葡萄牙换完最后一个换人名额
9号安德烈席尔瓦换下格德斯，第86分钟大卫席尔瓦被换下场，巴斯克斯上场，第88分钟葡萄牙队获得禁区前位置极佳的任意球机会， C 罗主罚，皮球绕过人墙钻进球门右上角， C 罗上演了帽子戏法，将比分扳成了3-3，最终凭借着 C 罗的帽子戏法，葡萄牙队与西班牙队战平了3-3平。西班牙德赫亚、阿尔巴、拉莫斯、皮克、纳乔、科克、布斯克茨、伊涅斯塔、伊斯科、大卫席尔瓦、科斯塔、葡萄牙帕特里西奥、塞德里克、佩佩、丰特、格雷罗、威廉卡瓦略、穆蒂尼奥、布鲁诺费尔南德斯、贝尔纳多席尔瓦、格德斯、 C 罗、